4月9日，热能器具专家林内携带自己最新商用热水系统亮相国展中心，这也是林内将商用热水系统首次带入中国。具有94年燃气具制造历史的林内集团，一直专注于燃气具产品制造与研发的林内公司，在不断创新中更是完成了从单一燃气具生产商到提供整体解决方案的系统集成服务商的转型，为用户提供商用热水系统、采暖系统、家用燃气具等综合热能器具产品。那么上海林内的产品呢，具有很好的那个性价比，那么对我们一些客户呢，那个需求也比较吻合的。说起林内品牌吧，我们的感觉就是从品牌创立到现在，林内都是一个很务实的品牌，非常的注重产品的质量跟售后服务。酷六娱乐北京报道。